那我觉得应该是回到最核心的问题，就是站在这个消费者的角度，或者是站在使用者的角度。我们在最近的三年当中呢，我们做了非常多样的尝试，这种多元的尝试呢，包括了像是你一定很清楚的知道，在台湾呢，办最多实体征才活动的是哪一家人力银行。那第二个呢，就是你一定会知道，就是在台湾呢，就用手机的APP App 当中呢来找工作的第一家的人力银行是哪一家。那你一定非常清楚的知道，在我们的这个使用密度很高的这个小黄计程车上头，有下广告的是哪一家。而且我也看到一人银行做蛮多跟教育，对，这样也会看到那个 Henry 有很多的这个YouTube 上面有很多影音在告诉他们怎么样，不止学历，对，还有这个能力，对，各方面。我们发现了在台湾呢，毕业出来的学生非常坦白的说，如果不是台城青椒证，其实他拿到的这个履历表的价值跟分量85%是差不多的。因此我们再去思考说，有没有一种方法可以不用在乎他念哪一所大学，以及他是不是念最夯的科系，但是透过这样的一个方法都能够让他在求职的路上非常的顺遂。这个方法我们有，所以我们在网络上头呢，希望大家都能够来点击。可是影音，你特别提到影音这一块，我们过去所做的还只是在资料库的这样的一个 level。 那因此呢，我们现在呢希望能够把它转换变成是类似像新闻网的那这样的一种可读性更高，然后呢另外透过编排吸引力更强，然后呢造成这个流量更大。那流量不是为的是什么，流量其实只是为了我们认为我们这个方法是好的，所以我们希望受惠的人更多。因此呢特别在讲到说在品牌区隔上头，我们就一直在追逐的是幸福这件事情，就是让大家都能够找到工作。你找到工作你就能够安身立命嘛，你就不会忧愁，所以它是一个幸福的事情。因此呢，我们包括最近我们还介入到婚配，因为我们希望说在这个少子化的情况之下怎么样厚植国力。那很多的人是因为他的经济环境的关系，让他可能没有办法社交，那所以我们会去举办一些活动，或者甚至于我们成立另外一个网站，我就已经预先的跟大家来做预告，让大家在透过交往，然后进而婚配，然后进而生子，我们会有一系列的这些思考跟规划。